哎，给大家看，你看这个商场外面很正常啊，然后里面有个拳击馆，然后拳击馆旁边是个煲仔饭呀，就这，它这个点菜也没有菜单，就直接电脑上点，然后厨房门就在旁边。哇，马上1点了，你看这么多人啊，有什么推荐的吧？推荐辣味萨士牛肉这些。辣味鳝丝，那么辣味配牛肉好了，好吧，加一个蛋，素菜来一个，这个是你们特色的吧？黑豆点多一点。哎，这个哎，我还加了个无菌蛋在里边，这个蛋戳破了，这个感觉是最爽。啊，这个是我吃过的煲仔饭里面锅子好像是好深的啊，哇，这个真的蛮香啊。它是我吃过煲仔饭里边这个腊肉、腊肠什么切的比较大块的，然后它这个米饭啊又这种焦焦脆脆这种贴锅的这种，好吃的不得了。你知道为什么会开在拳击馆里吗？这个煲仔饭，听说啊是他父子俩。好像是儿子开的拳击馆，父亲就做煲仔饭，哇，这个搭配还蛮好的啊，这个绿叶菜。哎，它这个干干净净，然后加了一点蒜蓉，就味道正好。因为它刚煲仔饭那个肉都很大块，其实再吃口这个素菜还蛮清口的。这个是黑豆莲藕的尾骨汤哦，你看这个莲藕黑豆，哇，肉香真的还得骨边肉啊，而且你看它放了黑豆啊、莲藕什么，这个吃口还有点甜甜的。哦，可以啊。现在已经天气慢慢开始冷了，喝口这个绿豆汤真的塞了。这个刚开始吸引我来其实是这个拳击馆的特点，但我吃下来这个煲仔饭味道其实还真的还蛮不错的，大家可以来试一下。